民法典，让法律 easy 一点，让烦恼少一点。老板，是你知道那个黄灯啊，到底可不可以走啊？最近在去学开车，那个教练竟然跟我说啊，黄灯就赶快给他过。那这肇责算谁的嘞？我不知道啊，就刚刚讨论的就说黄灯的有错。一般黄灯，我的习惯是这样，如果呢他已经闪了一段时间，我就会减速停下来。讲到法律问题，我们应该来找谁？我们来找专家解决好了。民法典，让法律 easy 点，让烦恼少一点。哎呀，委员，黄灯到底可不可以开啊？因为提到一个案例哦，是那个时候民国104年的时候啊，有一个是小客车行经路口最后判决是这样写，说未注意车前状况，导致骑乘的人后来呢，这个重伤啊，然后结果变成重伤害啊。那我们常常这学开车都是说黄灯就加速通过啊。那像我的概念是因为黄灯加速，我怕它一半变红灯，所以我如果黄灯一段时间我就不敢通过，我就会缓下来。可是我搞不清楚到底黄灯是要开还是不要开哦，好困扰哦。对，其实你刚才给你助理的建议是对的。你黄灯给你的警讯是告诉你说，这个绿灯呢，它已经要变换了，所以让你中间有一个缓冲期。很多人会觉得奇怪，是对方闯红灯你知道，我是黄灯，本来我黄灯呢往前行，这是我按照法律的规定，我还可以走啊。为什么我一个合法的碰到一个非法的，然后是我合法的人错？这是在那个案件里面，那个被告呢非常非常不服气的一点就是。他在这个整个过程当中呢，他其实没有看到那个闯红灯的这个骑摩托车的，他没有看到。可是呢，他闯过来的时候，等到这个闯黄灯的人呢，他基本上来讲他已经来不及刹车了，所以才发生这个车祸。那一审判决的时候，他认为就是说，两个人都有错。为什么两个人都有错呢？他认为就是说，闯黄灯的人，你已经知道有一个警讯了，可是你还决定你要承担这个风险。所谓的承担风险，就是说你还是决定你要闯过去。那你闯过去的后果就是你自己要承担的嘛。那另外的从闯红灯的这个人呢，他有错，法院也没有说他没错，法院也认为他有错。可法院认为说，这个只是余有过失，也就是说，当两个人都有过失的时候，你只是说你去分担那个责任的时候，就谁的责任大？对。可是这个不妨碍，就是你的闯黄灯的人你的，因为毕竟在刑法上面，我们讲说过失伤害或者是过失重伤，它的前提并没有讲说你是故意的，都是讲你有过失。那什么叫做过失呢？就是应注意。你能注意而不注意，对所以他就认定你有过失。好，可是基本上面来讲，其实在二审的时候，这个案件是翻转的。那第二审的时候，为什么这个案件翻转的一个原因呢？是因为它有一个鉴定报告，对，所以呢，大家就在讨论说，这个鉴定报告有多重要？因为原来在一审的时候呢，法院的认定其实也没错，他就是说，你有错，你有过失。他也有过失，结果你的过失造成了他的伤害，甚至其实，在那个案件里面呢，是最后那个人死亡了，因为他造成这个碰撞的时候，车祸的时候，他是有什么呼吸衰竭啦，然后什么脊椎的那个受创啦。可是因为他本来他就有这个身体上面的一个疾病，那因为那个疾病之后，再加上这个撞击的这个力道之后呢，然后就变成他在经过几个月车祸之后几个月他就死亡了。所以你可以理解，就是在第一审的时候，为什么法院会这样判的一个原因，毕竟是一条这个人命这个死亡的事件产生后呢，法院倒是认定说，为什么他是过失重伤的一个原因，是因为他那个死亡事实上来讲是不可预期的，你没有办法预期。所以我们在法律上面来讲，它有一个概念，我们讲因果关系。什么叫因果关系？就是有这样的原因造成这样的结果。在美国最有名的一个案例就是我们讲说这个有一个人呢，他搭了一个这个计程车，那这个计程车呢，因为他发生车祸，所以他原来要搭上的那个火车他没有搭上。假设我们说原来火车是早上10点的，那他 delay 的，所以他搭了下一班的火车，就没想到下一班的火车呢发生这个恐怖攻击，爆炸死亡。所以那个死亡者的这个家属呢，他就有跟这个计程车司机请求赔偿。他说，
就是因为你迟延发生车祸，你迟延才导致他的这个死者呢，他没有办法赶上他原来要坐那班火车，因为他如果赶上原来要坐那班火车的话，他就不会有死亡的结果。可是最后在法院判决的时候，他就说，哦，这个虽然有事实上的原因，因为什么叫事实上的原因？就是说，的确，他是因为计程车的 delay 迟延，所以他没赶上火车，所以他真的坐了下一班火车，然后发生爆炸事件，他死亡，这叫做事实啊，就是的确有这样的情形。可是他说他没有法律上面的因果关系，为什么呢？因为计程车行或计程车司机没有办法预见你因为搭上了下一班火车就会放爆炸物，然后你就会死亡。所以它即便有事实上面的因果关系，但是它没有法律上面的因果关系。所以法律上的因果关系逻辑跟所谓事实的因果关系逻辑是不一样的。对，就是说你发生这样的一个原因的时候，你是可预期它会有这样的结果。所以为什么用这个法院的判决来讲，台湾的法院判决它也是类似的概念。在二审的部分呢，为什么这个闯黄灯的人后来是无罪？在一审的时候他是有罪，大家观众朋友，过失重伤罪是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那在实务上面来讲，如果当事人之间没有和解的话，他这个判刑的几率很高；如果当事人有和解的话，那当然他会轻判。所以实务上面跟法律上面来讲，它还是有一个大家必须要注意法律的规定。那在实务上面来讲呢，在二审的时候呢，他之所以会把他判无罪的原因呢，第一个就是我们刚刚前面也提到，法律上面的因果关系，因为他认为说这个死者他的生理上面的一个疾病是一般人他没有办法预期的，尤其是你在发生。然后第二个重要的原因呢，是因为他有一个鉴定报告，这个鉴定报告呢，跟原来一审的判决呢，它是依赖这个警方啊，他原来在做这个笔录的时候，他有一个初步的判定的一个结果。那他判定的结果呢，他是认为2个人都有过失了。你说闯红灯的，当然你不能讲说他没错，他就是违法嘛，对不对？可是呢，对于闯黄灯的人呢，原来的初判的这个认定呢，他是认为就是说，哎，你已经黄灯了，就是给你的警示，应注意而未注意，应注意，能注意。不注意翻盘的时候，鉴定报告很重要。鉴定报告在二审的时候，他提出来的一个鉴定报告呢，它的里面有个峰回路转，因为它里面有请了这个大学的这个教授来做这个鉴定。鉴定的结果呢，就是说，以这个闯黄灯人的这个车速，然后以他的车速呢，他的这个刹车，他会需要多长的一个距离哈？然后呢，再加上这个闯红灯的这个死者呢，他当时闯红灯，以他的这个速度，然后他做了这个鉴定之后呢，认为就是说，即便这个闯黄灯的这个驾驶呢，他是把刹车踩死，他一样会撞上去。所以后来的这个鉴定报告的结果认为，他是应该注意哈，然后呢，他也能够注意，他没有不注意，为什么呢？因为他的进到他的这个刹车的这个领域范围之内，是他原来在黄灯的时候，他其实以他的距离来看的话，对，他是看不到那个闯红灯的这个驾驶者的这个情形，所以他认为在二审的部分呢，峰回路转，就变成从原来的过失重伤罪，然后变成无罪，所以它的原因在这里。所以回到这个案件给大家观众朋友的警示呢，就是像历史哥所说的一样，如果他是刚刚的绿灯转黄灯，那表示说，哎，你的可能还来得及往前行进。但是呢，你从这个一审的判决，你也可以很明显的看到，一审的判决呢，当他没有另外的鉴定报告的时候，他常常会依赖在这个原来的远景呢，交通事故的时候，远景他所做的这个报告里面，他会采信他这个报告。所以，当你是两边都有过失，只是孰重孰轻的一个情况，它可能对于损害赔偿的金额它会有影响，但是对于你是不是构成过失伤害或者过失致死或者是过失重伤呢？因为你有过失，所以你还是有刑事上面的责任，所以这一点呢是非常要值得大家特别去注意的。所以这个也就是你一开始你就讲对答案，你知道，就是说如果黄灯已经有一阵子，那你可能应该要刹车，因为你来不及
过。因为这里面有一个很关键，就是说他其实如果绿灯马上转黄灯根本刹不住，你只能顺着过去。但是有时候人就是那个下意识判断，到底这个是要踩还是要停还是要停？我想开车的朋友一定都非常疑惑。这个事情呢，我家人有发生过一次，就类似的案件，他一样是绿灯的时候，然后转黄灯通过，所以到了路中间的时候是已经是黄灯没有错，结果对面直接一个年轻人闯红灯撞上来，那他是撞在他的那个后轮上面，人喷出去，结果喷出去就破了一颗牙际，就是那个肾脏，那就变重伤害嘛，那这个事情就搞了半天然后当然因为有保险是保险去赔，但是对方希望赔更多，所以但是像这种案子跟这个就很像，只是他没有致死啊，后来他有康复，像这种都是当时判也是说应注意。能注意，不注意，对。可是这个家人是觉得说，没有啊，我就注意啦，我是刚黄灯，我也不可能刹车，因为我通过的时候还是绿灯，它转黄灯嘛。我们下次可以来讨论一下那个帝王条款。就是路人的地方。可是今天呢，我想要先提醒观众朋友，刚才历史哥提到一个很重要的，因为你除了我们讲说法律的责任呢，不外乎就是民事责任、对刑事责任跟行政上面的责任嘛，对不对？然后第一个，我们讲说从刑事责任上面来讲，你有过失，你有一个伤害，有一个重伤或者一个死亡的结果，它就会有构成你的这个刑事的刑责存在。好，那刚才历史哥提到一个很重要的地方是民事的赔偿啊，他希望你能够赔偿。那跟观众朋友报告哈，有时候呢，观众朋友有时候作为一个这个被害人的时候呢，你可能觉得说，到法院去打官司的时候，都还不知道打赢还是打输，然后就要缴一缸子的这个裁判费。比如说到地院的时候，你就要缴裁判费。你如果裁判费没缴的话，你基本上他叫你补证，你没有的话，他就直接驳回。对，驳回不是你没道理，而是说你程序上面来讲，程序正义，你没有完成这个。对于比如说像类似的有刑责的案件呢，我们在法律制度上面来讲，有一个叫做刑事附带民事，也就是说，你如果是在刑案里面，你有这个构成这个有罪或者的这样的一个类似的这个有责任的一个情况之下，你可以提起附带民事诉讼。你提起附带民事诉讼的时候，你不用额外的去缴裁判费，他从刑庭那边就会把你的案子挪到民庭，你就可以省一笔费用了。哇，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呢，提供观众朋友注意的就是说，在这个车祸的这个事件里面呢，有时候你可以在第一个时间，刚刚历史哥其实也提到了，我们的这个汽车的这个强制险，强制险的部分呢，基本上来讲，或者我们有一个那个基金啊，所以当你发生车祸事故的时候，你可以透过这个强制险的这个部分呢，寻求一定的，当然那个金额不高啦，但最起码呢，就是说你可以寻求最基本的部分的这个请求，透过你的汽车责任强制险的部分呢，也可以去请求。所以这两点的部分呢，就提供给观众朋友做参考。我们当然希望不要碰到，但是万一碰到的一个情况之下，不管是肇事者也好，或者是这个受害者也好，都有一个法律上面大家可以遵循的一个管道。其实这个一直很容易遇到啦，因为我们说真的台湾的这个车祸比例，包括致死的比例在这种 OECD 先进国家里面是名列前茅啦。这个，所以人家才会讲说，这个台湾是路人的这个地狱，行人地狱啊！其实我觉得不止行人，大大小小车祸碰撞太多了对，所以发生车祸通常要做一件事和解啊，所以。我这边来请教一下委员呢，就是说和解其实很麻烦，因为当时像我们家人遇到这个事情之后，对方一开始不太愿意和解啊，现在一开始愿意和解，但他们不知道哪来的一个狗头军师亲戚就说不要太快和解啦，太快和解金额很低啦，所以就拖，最后仲裁，所以最后保险还跟我们讲，大概总共他们那边赔了100多还200万，对，所以和解部分是不是可以跟大家来说一下？我们最常看到的是，因为大家知道，因为这个是过失伤害，或者是过失重伤，甚至过失致死。其实从法院的角度，他都希望你能够和解，因为毕竟不管是一个人他是受伤也好，或重伤，或者甚至死亡也好，都是一个很完整的一个生命嘛，所以法院常常会压迫这个当事人之间要和解，所以这在实务上面来讲，我们是非常看到，你如果是已经和解的，法院就会轻判，那如果说你没有和解的话，法院就会重判。正常的一个情况之下，如果真的发生了有过失伤害或过失重伤或甚至过失致死，
取决于你的这个程度哈。如果尤其碰到过失致死的时候呢，我知道这个发生这个车祸，其实大家都不想，你知道，但是发生的时候，真的只要有人死亡，毕竟是一条宝贵的生命，你一定要不厌其烦的积极和解。积极和解，因为对于你将来在法院的部分，那谈和解的部分也是一样，因为碰到了之后，你就要面对它，你就要解决它。当然，对方也会了解到你自己的这个经济的一个能力，不能够讲说每一个人都是这样子，但过程当中当然也不免有就是并不这么珍惜这条生命的人，会借这样的一个机会来要求能够更多有。可是这个时候呢，你就必须从这个发生的肇事者，但你存活的，因为毕竟这是比较幸运的事情。从这个角度上面来讲，它虽然是一个负担，但是呢，可能也是不得不做的一个事情。那如果你真的财力没有办法负担的话，当然你也可以透过法院，不管是检方也好，或警方，或者是甚至于法院也好，能够让比如说你要分期啊，或者怎么样的一个方式，我觉得最重要是展示你的善意，跟展示你的诚意。其实法院是希望大家和解的，对。所以最终假设委员，如果说我很想和解，但对方不和解，法院其实也是看这个诚意，对不对？因为你刚才有提到诚意啊，你的经济能力啊，还有你的这个就是你表现出来的这个行为。所以如果我都已经很诚意了，但对方就是打死不和解，最后判的时候，他其实会往这个愿意和解的人的方向去倾斜。你知道，如果你在法院的态度，有时候我们觉得说，你自己很有道理，可是你在法院的态度很强势的话，因为你事情要从第三人的角度来看，毕竟法官是第三人。他不知道你实际上面的经过，可他观察到的是，除了书面文件之外，就是你的态度。所以为什么会有很多的这个，我们讲说，像不是这个很有道理的一方，他常常在私下的时候是一种嘴脸，可是他到法院的时候又是另外一种嘴脸。尤其我们当律师的，我们其实看了很多，所以有时候大家会觉得说，你律师很冷血，其实不是因为我们其实看到的各式各样的东西看多了，你知道，所以呢，比较没有那么容易被感动啦，应该这样讲。法官也是一样了哈，但是跟观众朋友提醒的就是说，法院他看到的是他卷宗上面的文件，他看到的是你们两造出庭的时候各自的表现，那个表现给他的一个感受。所以这里就一个主观裁量的一个部分，就看谁表现的比较乖。所以大家知道了哈，在法律之前其实要谦卑一点。没错。那即便你有理，也不要得理不饶人。对，也不要，就是说法官即便有任何的你认为说你怎么会这样子呢？怎么会帮助坏人呢？什么样子的时候，即便碰到这样的情形的时候呢，其实你都是还心里要有一把尺哈，但是呢，态度良好，坚持把对的事情很清楚、很明确的讲出来，不要急躁因为出来的表现的一个方式呢，都会影响到最后判决的结果。好，那希望大家呢，今天关于这个车祸之后该怎么处理，还有就是到底闯黄灯是怎么样的事故责任呢？我们今天做了一个蛮精彩的一个讨论那最后呢，还是要麻烦大家呢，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然后呢，给我们的这个留言，然后让我们知道了你想要看一些什么。OK， 好，那我们就期待下一集《米花你的相见》。我们今天谢谢委员，谢谢历史哥，谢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好，那下一期见喽，拜拜，拜拜。一定要给我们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影片说明栏中记得去把它订阅起来记得追踪每周都会更新一集那我们呢就在米法典上见喽，拜拜。